中国决策层又出新招了。最近的中央经济工作会议刚刚结束，说是要来个适度宽松的货币政策，再配上一个更加积极的财政政策。这不就是又要开印钞机吗？但市场反应如何呢？大家伙儿可是用脚投票啊，上证指数直接就跌了2%多，国债收益率更是创下20多年新低。咱们先看看这个所谓的新政策到底说了些啥。据说要扩大内需，稳房市，保股市。具体怎么干呢？要提高财政赤字率，加大支出，增发超长期国债和地方债，再来个降准降息，保持市场水分充足。听起来是不是特别熟悉？就是温相时代的老套路嘛，只不过现在包装的更花哨了。有意思的是，经济工作会议刚结束，第二天就急忙召开全国金融系统工作会议。有官员还特意强调要防风险、强监管、促发展。我就纳了闷了，你一边说要放水，一边又说要强监管，这不是自己打自己脸吗？来看看市场对这些政策的反应有多热烈。12月11日，上证指数勉强涨到3454.89点。结果会议一结束，12月12日就开始往下掉，到13日更是跌到3391.88点，一天就跌了69.62点，跌幅2.01%。股民这是用实际行动告诉你别糊弄人了。更让人瞠目的是国债市场。中国10年期国债收益率从12月9日的 1.93% 一路跌到13日的 1.78%。30年期国债收益率更是跌到 2%， 创下2002年以来的新低。这说明啥？说明市场压根就不信经济能好转。国际投资者更是直接表态，中国经济想出现奇迹般复苏，做梦去吧。你说这政策咋就这么不管用呢？问题可大了去了。中国加入 WTO 都23年了，到现在连个正常的市场经济都不是，这不是修修补补就能解决的问题。现在中国决策层最担心的是啥？是特朗普。所以这回经济会议特别强调要扩大内需，但问题是就这么点力度，能把内需拉起来吗？更糟糕的是，这些政策搞不好还会适得其反。比如房地产市场，你说要降息刺激，结果购房者一看，哎呀，以后可能还会降息，那我干嘛现在买房？不如再等等看。这不是给自己挖坑吗？说到底，中国决策层现在就是进退两难。放水吧，又怕通胀；不放吧，经济又起不来。但最关键的是，老百姓对未来没信心啊！你说这政策不管多么花哨，最后不都是白搭吗？要我说啊，这轮经济政策注定又是一场空。你看看现在的市场反应就知道了，不光是中国老百姓不信，连国际投资者都不买账，这不就说明问题了吗？说到底，中国决策层这次的经济政策跟西方国家比起来，那可真是天壤之别啊！咱们来好好分析分析，为啥从9月份开始的各种经济刺激效果都差强人意？首先，钱根本就没到位，光喊口号谁都会，但是真金白银在哪儿？大家看看负债情况就知道了。地方政府的债务都已经高得吓人了，据统计至少超过90万亿。你说这种情况下，中国决策层能像美国那样大手大脚发钱发债吗？美联储放水是真放水，人家1年就能放几万亿美元。中国这边呢，连个适度宽松都得反复掂量。更搞笑的是，中国决策层刺激消费的手法。西方国家是怎么干的？人家疫情期间直接给老百姓发钱，美国一家3口能拿到几千美元的纾困金。这钱到了老百姓手里，该花的花，该存的存，起码解决了基本生活问题。再看看中国是咋样，搞什么以旧换新、设备更新补贴。你想啊，这不是本末倒置吗？老百姓口袋里没钱，你让人家先掏腰包买东西，
然后再给几百块补贴，这不是把车放在马前面吗？关键问题是，中国决策层的目的压根就不是为了改善民生，就是为了那个 GDP 数字好看而已。来看个具体例子，现在中国股市不是不行吗？中国决策层怎么办？直接要求国企、大型企业必须入市。不是我说，这种手法在西方市场经济国家简直闻所未闻。你见过美国政府强迫企业去买股票的吗？更别提中国决策层现在甚至开始动用外汇储备去救市了。据统计，今年以来，央行和国有银行在香港市场至少投入了1500亿美元用于救市。但你猜怎么着？这么大手笔的救市，效果却差得很。为啥呢？因为市场信心已经崩了呀。现在不光是外资在撤，连国内投资者都在观望。数据显示，今年前11个月 ，A 股市场资金净流出超过6000亿人民币。你说这市场得跌成啥样，才会让这么多钱都往外跑？更要命的是，这些所谓的刺激政策，最后都变成了政府和国企的狂欢。前几天财政部刚公布的数据显示，今年1至11月，全国一般公共预算支出同比增长 5.7%。但是你猜这钱都花哪儿去了？基本都是投到了基建项目上。老百姓能得到多少实惠？那可真是凤毛麟角。有分析师说得好，中国决策层这是在给一个贫血的病人输血，但输的全是自己的血。你说这样能撑多久？而且更要命的是，这种大水漫灌式的财政刺激带来的都是低效率投资。就拿今年各地猛上的基建项目来说，有多少是真正需要的，又有多少只是为了完成投资指标？这不，最近不是传出四川要搞2.2万亿的大基建吗？一听这个数字就吓人。但是你想啊，现在地方财政这么紧张，这钱从哪儿来？还不是要变相举债，这不是饮鸩止渴吗？说白了，现在中国决策层是被逼到墙角了。经济不行就猛刺激，刺激完了发现问题更大，于是就刺激得更狠。这不是进入恶性循环了吗？更糟的是，这种刺激已经开始透支未来了。按照专家估算，明年中国的政府债务率可能突破100%。你说这玩意儿谁来买单？最后不还得是老百姓吗？最让人揪心的是，中国现在的经济已经陷入了可怕的通缩陷阱。什么是通缩陷阱？我给大家举个最简单的例子。山东有家造纸厂陈明纸业，这可是中国的造纸龙头企业。但现在是啥情况？产品没人买，只能疯狂降价。结果呢？不但没把生意做起来，反而越亏越多。到上个月为止，他们已经欠了1.8亿美元的债，连银行账户都被冻结了。你说这么大个企业，怎么就混到这种地步了？关键问题是，这不是个例。现在全国的工厂都在玩命降价促销，但市场就是不买账。来看看数据，中国的工业品出厂价格已经连续跌了26个月。11月份同比又跌了 2.5%， 这是什么概念？意味着中国的企业已经连续2年多在亏本卖货了。更吓人的是 GDP 平减指数，这玩意儿是啥？就是衡量整个经济物价水平的指标。现在已经连续6个季度是负的了，创下了30多年来的最差记录。说白了，就是整个经济都在通缩。现在好多企业都快撑不住了。我前几天还看到一个浙江纺织厂的销售员说，他们厂里不得不一轮接一轮的降价，现在利润都快没了，只能开始裁员。但你以为这就完了？不，这可能才是个开始。为啥这么说？因为中国已经陷入了恶性循环，工厂产能过剩，疯狂降价，降价导致亏损，开始裁员。工人失业了，消费就更少了，消费更少，企业更难卖货，只能继续降价。现在事情变得更糟了，特朗普到时候
肯定会加征关税。这意味着啥？意味着原本靠出口消化的过剩产能，现在得往国内市场挤。你想啊，国内市场本来就消化不了，现在产能更过剩了，价格不就跌得更厉害？有意思的是，中国决策层最近批了个1.4万亿美元的债务互换计划，说是要帮地方政府渡过难关。但问题是，这些钱压根就没用在刀刃上，钱都去哪儿了？还是继续给工厂发补贴、放贷款？你说这不是越帮越忙吗？产能都这么过剩了，你还往里砸钱，这不是自己给自己挖坑吗？说到汽车行业，更是惨不忍睹。蔚来汽车的李斌都说了，现在车企的价格战已经进入了不可持续的恶性循环。但你猜怎么着？产量不但没降，反而还在继续增长，这不是要把自己往死路上逼吗？野村证券预计明年物价还要跌 1.2%， 麦格里也预计要跌 1%。 这意味着啥？意味着明年企业的日子会更难过。而且你要知道，一旦通缩形成，那可就不是那么容易扭转的。归根结底，中国决策层现在就是在玩火，一边印钱放水，一边又在补贴产能，这不是要把经济往绝路上逼吗？我看啊，2025年的中国经济恐怕真要到了最危险的时刻了。